西方国家长期以偏颇的舆论指责中国，在香港落实了国安法之后，西方国家都利用国际舆论的主导优势，不断地抹黑香港、唱衰香港，对香港造成很大的影响。本地民间智库丝路研究会就此做了专题研究，他们认为西方国家意图借舆论攻势令香港去功能化，削弱香港在国家发展中的独特作用。他们认为香港除了要培育和强化自己的媒介，说好香港故事之外，亦都需要借助国家力量抵御西方的舆论攻势，尤其需要保障23条立法。香港对于国家发展是扮演着一个很独特的角色的，因为是由香港这个城市是在国家是有独特的优势。見到這個情況下，西方其中一個希望達到的目的就是將香港去功能化，就是令到香港損失了某一些相對優勢，令到國家就借助不到香港這些獨特優勢去發展。其中一個方法就是透過輿論攻勢，就例如攻擊香港國安法，就令到基本上就說香港沒有了司法獨立的了。就法官都是根據就是國家的指示就判案，其實這些都是就我們清楚都是不是事實來的。西方就會針對這種種的香港的相對優勢、獨特優勢，而在輿論場所那裡去作出攻擊，他的目標就是為了去功能化。思路研究會的研究指出，西方以舆论攻势为香港去功能化，主要有三种手法。国安法之前呢，西方呢就会扶植本地的媒介啦，咁包括就是意见领袖啦，包括传统媒体啦，例如苹果日报啦呢啲，咁就直接喺香港嗰度咧就系进行舆论干预嘅。咁国安法之后呢，咁呢啲反中亂港嘅媒體啦，又或者意見領袖咧，都退咗場啦，咁就唔可以喺香港嗰度活躍。咁佢哋整西方整個對港嘅輿論部署咧，亦都係改變咗嘅。咁有幾個特點咧，係值得指出嘅。咁第一咧就係海外化，因為本地香港本地已經做唔到啦，咁就要將呢啲輿論攻勢咧就遷移到海外。第二咧就係佢哋會培養或者繼續投放資源俾所謂潛逃海外嘅人士，例如羅冠聰啦呢啲人，佢哋繼續咧就喺海外組織唔同嘅活動啦，同埋繼續喺海外咧就發布一啲即係對香港嘅失實嘅指控，又或者係一啲喺香港就唔能夠發即係違反香港國安法嘅一啲嘅資訊。第三點咧，西方就會動用自己嘅資源啦。包括例如國會議員啦，或者官員啦，直接去抹黑香港的一些情況。而家仲會動用埋自己領事館、駐港領事館。咁舉一個例子啦，六四時候啦，因為香港國安法之後啦，咁就比較少或者直情係唔見一啲可能即係涉嫌違反香港國安法的一啲行為啦，即係針對六四事件。咁但係咧，美國領事館或者西方嘅一啲駐港領事館咧，咁就會填補翻呢個空白，例如喺窗口嗰度點蠟燭啦，繼續去炒作翻相關嘅輿論嘅。面對西方嘅輿論攻勢，思路研究會認為香港需要做好兩件事：一係建立同強化自己嘅輿論傳播力，包括培育自己嘅媒體同意見領袖，建立足夠嘅影響力。二是要注意游說和宣傳工作，向國際友人面對面地解說介紹香港。但是單靠香港自己的力量就未必夠，因為西方其實他們是動用著國家力量去對香港進行抹黑的，所以單靠特區政府或者香港特區自己的力量未必夠，所以也是可以我第二個建議就是借助國家的力量。今年特区政府其中一项重要工作就是要完成基本法第23条的本地立法。思路研究会认为，如果西方动员国家力量对香港发动舆论攻势，阻碍和破坏立法，只靠香港特区的力量恐怕不足以应对，需要国家支持。